一到深夜的时候吧，自己躺在床上回想这些种种事情的时候，特别难过，特别懊悔。一边道歉一边落泪，大陆炫富网红郭美美坐牢五年，出狱后性情大变。你好，你也要黑的呀？今年元旦，郭美美带着自己掏钱买的物资到公益机构做爱心，企图扭转过往形象。自己之前的一系列事情弄成了一个比较轰动的一个，给社会带来了负面影响的一个大事件，真的需要跟你们说对不起这三个字。郭美美过往有多荒唐，年仅20岁就在微博上晒出满满一柜子的名牌包，还有名牌衣服、配件、超跑，标准上流社会的奢侈生活。但她受到关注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她一度被怀疑是中国红十字会的员工。尽管最后被红十字会否认，但红十字会仍旧形象重挫，捐款大减，郭美美也变成公益界危机的代名词。2014年涉嫌开设赌场被捕，没想到刚出狱时，郭美美不但人变胖，还被网友发现她疑似继续炫富。5年后出来的她还是照样我行我素，不知道还以为是她度假回来呢。不仅把头发染成了紫色，手上脖子上都戴着价值不菲的高档奢侈品。郭美美出狱后 IP 本性没改，直到去年12月中突然抛出道歉影片。不过大陆网友大多不买单，认为他只是在刷存在感和热度，目的是为了继续当网红赚钱而已。这首歌是我自己写词写曲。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